嘿，大家好，我是 Kelly， 我是美国佛罗里达州的房地产经纪，在这里和大家共同分享房地产买卖、房地产管理等一些基本知识，希望大家有问题在这里提出来，我和大家共同解答分享。大家好，今天是6月6号2022年星期一。今天看一下市场数据 ，New Listing 新上房源1010，涨价的125，降价的802。Background Market 315， Sold 卖出的737。Pending Look at this pending 1246。就是已经写了 contract， 就是说在周末的时候有很多买家卖家交易活跃，然后买家在周末的时候有大把的时间看房，然后在周一的时候买卖双方决定了，卖方决定卖给哪个买家给的 offer，所以这是星期一的效应。一般来说星期一pending的都比较多，比 weekdays 比那个周日的时候，就是星期之内的，比如说比 weekdays 的时候多，就是因为周末的时候大家有时间去看房。好嘞，我们看一下 new listing。OK， 看一下出来什么新的房源没有？这没有看 garage 呢。有一个朋友想在这附近买房。179.5万，Longboat Key 上啊，看一下 Western Point， 看看是不是无敌海景。这房漂亮，在岛子上 OK， 这新房房瓦漂亮，后院有船，这是他家的船的位置。这个圈和这个圈可以上海，可以到海上去 OK。这房挺好，在岛子上的房就能下海，这是他家的船位 OK。 自己家游泳池非常漂亮，2层楼，这可能是主卧房出来，漂亮漂亮，这个漂亮啊。大理石台面，这个是什么房间 ？Sunroom something， 这个挺好。Tub， 这个窗户这儿哈，你看到没有窗框，是玻璃对玻璃，这也非常好，就说你的视觉没有障碍。大理石台面，这是 bathroom， 这好像是 wallpaper 墙纸。哦，它这是老式的，厕所里有个电话。这个是 loft 书架，这有老的照片，这可能是家里是什么人物上报了，然后把那个报纸放到镜框里了，可能是非常有意义的，还是什么个人物啊？咱们猜想的。然后这就是出海，这儿能出海啊，这就出去了，非常好，100多万，179万，估计会被现金抢走。看家里面积多大，家里的院多大呢？ 0.24， 院子还很大，这个院子很大啊，在岛子上这样的地块就算很大了。看有没有物业费呢？物业费1年6500 OK， 1个月545。这个挺好，值得推荐，这个挺好。哦，他那房多新，哪年建的？对，93年的房，但是看那样就像新房一样，家里搞的
OK， 再看一下 Brighton Beach， 179.5万，这是刚才的。这个呢175万的呢，74年的房，3个卧室2个卫生间，1532，估计有无敌海景。瞧一瞧，这个是有门禁的啊，有门卫的。那看到吗？这有个杆儿，进去就是给的，不是一般人能进去的。大海的景在这儿吧，一看就是无敌海景的房。这个灯是新式样的，电风扇也是，这种都是可以用遥控器开关这些电扇。大海的颜色，无敌海景。这是他家还是 Clubhouse？ 应该是 Clubhouse。OK， 健身房、网球场、儿童乐园、游泳池。他家的看一看，再看一下他家是哪个窗户，没看出来。但是自己家出门就能上海滩，这样的房175万啊。物业费1年9000块钱，1个月750。OK， 哎，对，一般那块的物业费都那样，差不多。OK， 再看一下这边，有个60万的2卧室2个卫生间在岛子上，在 Siesta Key 上面，它属于 condominium， 1260 square feet， 60万的房，2个卧室2个卫生间，便宜。83年的房。物业费1个月600，1年7200，便宜。This third-short one-story home offers a one-car garage， 那就更便宜，它是 single family home， 1200，还有一个 car 的 garage。不对，它是 condo， 说的是 condo， 哎，它是有海景，这不是不是？厨房哦，它是 condo 3A， 不是大理石台面，这个没有进行整理，这是老式的橱柜。这个门的把手，现在的都是不锈钢的，这种 microwave 没有，它是用这个排油烟机，这种还是 coil 的这个 stove。这个也不是台下盆，这个比较厨房需要装修，而且这个灯，这个都是老式样的。地板可以有无敌海景在这儿呢，出门能下海。这是个老奈啊，看一下有没有能停船的地方。Wait a second， 停船的地方。有海景，one car garage， 还有个 one car garage， 15张照片，物业费是1个月600，行，这可以的。因为在岛子上看这位置啊，就在这儿嘛，这不在这儿吗？60万的房，可以，这不吗？可以停船的吗？这不吗？停这么多船呢？他们也可以照那个照片，这个经济好像，但是它是个 condo， 但是有这么多床位呢，对吧？它是这个房有一个 car garage， 这房可以算便宜啊。这个因为是2卧室2卫生间，而且在岛子上，这样一拐过去这就是沙滩，而且能下船呢，能下船的房这么便宜，但是它属于 condo。OK， 然后这儿还出了一个房，49万9。3卧室2卫生间，2001年的房，49万9，就是50万的房，估计这会被抢，因为这双门，而且什么都挺好。这个小区没有物业费，刚卖了一个那儿附近的房，这个是不是大理石台面？好像不是，所以这厨房需要装修，但是家用电器都是新的 ，OK， 都是不锈钢的。地毯这个不好啊，这需要花钱。哦，它得有一个大浴盆 ，OK。
屋里的后院儿，哎，它有个后院儿，搞得也行。这儿有一个 fence， 什么东西 ？privacy wall， 这就是个 privacy wall。这房漂亮啊，这房子漂亮，这房太便宜，这应该抢，这应该买。Move in ready, 3 bedroom, 2 baths home。这房值得拥有，这房太值得拥有。这房应该下手，这应该下手快，这个可以停船的。他这个物业，他这个小区可以停船的。刚卖了一个房在那附近，他这个小区是可以停船的，可以下船，从这儿就下海了。这儿有个公园就是 community 的，然后这儿也可以下船，这有2个地方可以下船的。这个便宜，这个真的好便宜啊！而且房非常好，面积也比较大，便宜。我刚卖那个是要价55万，帮他买到的是53万。嗯哼，不是这家，不是这家。OK， 这个便宜，那是55万，这才是估计会被抢，估计这个会被抢走。大家都不爱听这个抢的，但就抢的意思就是说要动作快，你也要动作快才能拿到那房。好，我们再看别的，还有什么房？还有什么房？别的还有什么房？这儿有一个豪宅，157万5，这个，哎呦，这是豪宅，无敌海景房，这个值得推荐啊！这个便宜啊，太好了，这个新的这个窗户它进行了更新，电风扇是新式样的，用遥控器的，地砖进去还有框 molding， 什么都是现成的。No， 这漂亮，无敌海景，漂亮漂亮漂亮。大理石台面都做好的，进去 move in ready， 台下盘大理石台面，橱柜虽然不是白色，也是比较新，最近几年换的。每个房间都有海景啊，然后这个 frameless door， 这个墙漂亮漂亮。OK， 很好，这个很好。这个楼我看一下，有电梯，停车位在这个车棚子里，然后这个大海的无敌海景。它是几楼的啊？还有其他设施。这就是 CSRK Beach， OK， 这就是蓝蓝的海 ，OK， 非常漂亮，非常漂亮。天天在家里看海，太漂亮了。这些是什么东西？干嘛用的呢？这个好像是玻璃。这个我不理解，这个东西是干嘛的？这个是玻璃，怎么的呢？这个是干嘛用的？这个4个按钮还是干嘛？这个玻璃不太理解，这个不太理解，没见过。无敌海景啊！喝完茶，早晨喝咖啡就望大海，什么烦恼都没有，全部飞到九霄云外去。这个房估计能高价，面积1521 square feet， 物业费1年9000多，一个月752，对，差不多。物业费可以，常年可以租这个，没有任何的要求，没有任何要求。
这个有钱的不在乎钱的，有钱可以硬性一把买一个这个无敌海景房，也真是不错。哎呀，有钱人任性了，169万的房什么样？海边的，这好像新房。再重看一下，2022年盖的房，确实 single family home， 这个比那个更值，因为这个就 single family home 嘛，没盖呢，这是效果图。你买了之后，然后人家给你盖，这是无痕的，就是 infinity pool。它从这儿下去，然后返回上去 ，infinity pool。no， 这不是这儿这个 lot 吗？告诉你，沙滩上它是可以开这个大 truck， 是可以开的。但是呢，我们一般的人是不准开的，就是一些 bodyguard， 他们都是海滩上保护这些游泳的人，一旦有万一，他们就冲进海里去把那个人救上来。他们是这海滩上有好几个这样的瞭望台，他们就是专门负责这些人们的生命安全，在海里游泳，一旦是有什么意外，他看的不对，他就赶紧跳进去。因为我看过一个电影，他们的作用就是干这个的。OK， 好嘞，这几个海景房都是值得推荐。Lido Beach 上有俩，这 Bird Key 有一个380多万的，大概看一眼，这个是 Single Family Home， 而且可以下船，300多万，非常漂亮。Bird Key， 然后再看几个不是海岛上的，行吗？这个出租的房35.2万，这是 condo 35.2万，35.9万。这个也挺好啊，这也不错，30多万，离海边挺近的。那这么过了马路就是海边。好，咱们再看几个中价位的房，几个中价位57.9万，看一下57.9万，好像是villa，是villa，1540 square feet， 2卧室2卫生间，2020年盖的，57.9万，这个面积，行，这估计因为是新房啊，大家都愿意买2020年的房，什么都是新式样的格局啊，橱柜啊，冰箱啊，地砖全是新式样的。这是长方形的这个地砖都是新颖的，而且这是 Quas， 这是好的啊，这不错。在国内买东西都说这是好的，真的假的咱不知道。在中国的时候买东西都是带着很大的怀疑程度去买东西 shopping， 因为有些人忽悠你，你知道吗？这边没什么房，今天你看吗？这没什么房，我们看一下攀顶的。昨天看看那个攀顶的怎么样了？今天攀顶的哪几个房？几天攀顶的？来看一眼，快点，迅速一点。OK， 这是附近的攀顶吗？56.5万这个攀顶，这个有湖景。后边没邻居啊，这边没有邻居啊，好像是7天攀顶。OK， 我们就看这个数据，几天攀顶？59万，55.9万，这个我说吗？我就说昨天这个房，我说肯定能攀顶，要快下手。这个房屋记着吗？我昨天晚上说的这个房有游泳池，我说这个地方的房，这个地方是好区，上次卖的44.9万900块钱。57.6万卖的，你说这个他登的多便宜呢？
昨天我就说这个肯定要下手快，我都登在我昨天的视频里头，我说这个要下手快，估计马上会被卖走。今天真的盘顶了，我说的对吧？我说这个真便宜，55.9万，肯定这个被抢了。0天的盘顶一定是被抢，没准还是个现金 offer。这个验证了啊！今天我说的，昨天我登的视频，我说这个也肯定要被卖掉。这个几天4天盘顶，这因为是62.5万，它登的价钱比较高，1780square feet也是 Gulf Gate。看这个房，这个房我也说过这个房我说过这个，我说这也很快被卖掉，因为什么都没有必要再修了，全部都是好东西。那大理石台面、台下盆，地砖、游泳池，什么都是好的。这估计能卖60多万，肯定比这价钱高，没准69万。咱们可以见证 ，OK？ 见证历史，见证我说的对不对？我昨天那个说对了吧？高富给的人0 day 盘顶，这个4天盘顶，可能是也给很多人机会看房。然后昨天是周末，很多人就是周四出来，然后呢，他给你周末很长一段时间，就是说给你周末大把的时间看房，然后他在周一周末的晚上，他呢研究好，然后签完合同了，周一就把这个盘顶给登上了。实际这个合同没准就昨天晚上成的，然后今天地产经纪把这个信息登出来，说哎盘顶了，然后再看我们看售的 price， 要不然这是奥斯维尔在学校附近的57.9万，几天盘顶。201的房，这房我没怎么看好，为什么？前面没有 garage， 4天盘顶 ，OK， 4天盘顶。再看这个房，盘顶这个，对，它这没有 garage， 87万几，7天盘顶。好嘞，我们再看一下售的这个数据，每天看几个有代表性的，要不然真的时间不够用。看一下这个海上这个房 ，Lido Beach 90万，这个90万卖的 ，OK，90万卖的，当天0天就被抢，看见了吗？90万当天，看一下是现金吗？我觉得应该现金买的，对，现金买走了。在 Lido Beach， 因为这是无敌海景房，所以还没有别的照片，但人家知道这个地点。肯定就被卖掉。它是几层楼？不用看，13层，到处都是海景，四面八方都是海景。我为什么这么说？你看，这是 Lido Beach， 到处都是海景，它在13层，360度的海景，还用说什么？90万，便宜，很便宜。再看那个 Berkeley 卖的385万。400万，他买掉385万买的 ，OK， 是不是现金？猜一下，现金买走了啊！400万的房子，385万的房现金买走了。在这个岛子上，富人大把的富人要在那个海上，在岛子上置业买房地产，这个房估计也卖得快 ，OK， 2万。297万，多少钱卖的？270万卖的。他这为什么呢？他这一面有海哦，这个楼我知道，这个楼，他这一面有海啊，而且他朝向那边的。对了，前几天看这房，他这个不是朝向面向大海，他的景色是面向城市的。对，是面向海的吗？你看不是吧？对，这个房我记起来了，它是面向城市的这个，所以他给他减价了。这不是他家的景子 ，OK， 不是，他家往那边看很远吗？
看那个海很远，这不嘛这个景儿在这儿呢吗？对呀、看海景挺远的。好的，我们再看一下下边的卖多少钱。海上这个卖多少钱？699万哈，699万，一天就卖掉了啊，69.9万啊，69.9万。对，就前天我说了这个便宜，2个卧室2个卫生间，我说了70万这个，对对对，我给说的是80万，实际是70万。不是79.9万啊哈，69.9万，我说就这房还是被抢，一天就卖了啊，是昨天那个，一天就卖了，是现金吗？看是现金买的吗？现金买走了啊，70万拿走了，一天攀顶一天就拿走了。他是那个55+，就是老年公寓这种，还是照样同样的价钱拿走了，买走了。5月3号，对，1个月攀顶，1个月6月6号 close， 当天就攀顶。6月6号啊，对，星期一，它是今天sold， 人家马上就把它登出来了这个数据啊，这个是海景房，但是它离downtown比较近，这个它在什么呢？它在 Lido Beach 上OK， No Siesta Key OK， 对，它不是直接在海上，所以因为这个不是直接在海上，要不然它会更贵。260万的看一下，几天攀顶？2天、5天。这房太豪了，豪宅呀！看一下是现金吗？260万，它240万呢，248.9万登出来，2003年的房比较新，260万给抢走了，给了很多人5天时间在看房，在讨价还价。它呢是什么呢？Private money conventional loan， 不是现金买的，这不是现金买走的。这房豪宅啊，这豪宅呀，漂亮啊！这个看到了，我们看到这个房了。然后我们再看一下 lease 这个 rental 哈，看一下这些房都什么价钱出租出去的好吗？我们再看一下出租的房多少钱出租，只有一个在这儿，稍等，2375 1629 square feet 的房，这样的房出租2375，这房干干净净、漂漂亮亮，是吧？这地砖是老地砖老的橱柜，但是出租了将近2400 2375，挺好。然后呢，再看一下海上的房，这个在海边的房 ，OK， 怎么了？在 Longboat Key 这儿3000块钱一个月，2995吗？面积多大？1000平方英尺，出租3000块钱。然后呢是每年那样一租，每年这样 annually， 这房是这样的啊，他出租了3000块钱一个月，3000块钱一个月，然后呢，再看这边没有什么房，只有在这儿有一个，这儿有一个2375，刚说完，这儿有6500块钱的一个房啊，它的面积1682，因为什么？离海边近，6500，它也是一年一租6500块钱呢，因为这个大海，这个社区好，这漂亮，是吧？这房多漂亮，大理石的地面看见了吗？ Granite floor 是吧？还是地砖，人家装修的棒啊，
全都是新式样的新型的，这种排油烟机还是这种专业的是，这地砖非常漂亮啊，非常漂亮，全部是更新的东西。你看这地砖多亮啊！像大理石，像大理石的地面，然后看到一点海景。这个 Bay View 洗衣机，全都是这种地砖呢，还是大理石？也许是那种地砖。卧室是地毯，全部都是好高档的啊！这 shower room 都是 frameless， 这有海景，看到一点点，但是在过年或者 July 4th 都能看到烟花，在这儿能看到烟花，看到 fireworks， 放烟花都能看到。这可能是 Clubhouse， 都非常高档。这里啊，健身房、游泳池，因为这个地方贵，所以他要的房租也贵，6500一个月啊，很好。今天就说到这里，谢谢大家的观看，希望点赞、订阅、转发、评论，下次再见。